着20万，爱到中原哪着做着好野人。20万块无遐快着我真个梦。100元，逐鸟子你不干。对。也无龙啊，我甲遐大声是怎样心？对着20万。什么？对20万？啥人对着咧？也敢要有别人，咱对着的。伫倒位20万？我头拄啊坐伫遮，伫咧看报纸啊，拄久望见的，望伊得了20万。什么望见？啊，望见也伫讲。你毋知，望见的是真准。即摆阮着的，阮逐鸟子啊入牛角。望见哦，我毋敢想哦。即摆吼，咱总管一群买30张，啊，凊彩嘛着迄2-3张。20万哦，会着是一张啊，哪有通着到2-3张咧？你嘛毋通遐尼喊。有影就着，我才袂记的。会着是一张尔。嘿，20万啊着着吼，你敢知？我要来毋知，马上做着好野人。20万的洋楼买一间。万正，20万哦，专买老仔厝，身躯边无半仙，袂用的。也毋20万要创什么？煞袂晓老仔厝买半间10万块，剩10万块吼，囥喺身躯边烧烧。嘿，我想哦无妥当哦。怎样讲？你无听伊讲有钱人就会目赤呀？毋拄咱个3只啊、姨丈啊、3姑啊、亲情50兄弟80，毋拄来甲恁亏先，要怎样？哎，你真讲哦，咱煞袂晓卖互知影，点点哦，囥喺落地啊来。钱地囥喺落地啊来，也毋拄若坐公共汽车去互监理，我甲恁证据要怎样？我有一个办法。什么方法？咱来去买一个金库，钱甲囥喺金库的内面，啊，甲锁起来。嘿，安尼也搁较无妥当，也毋拄賊仔若来哦，规卡金库甲恁举去走。也无要怎样？我想最好钱就用。安怎用？做衫来穿哦，水。嘿，厝来合哦，水。请一个煮饭的小姐。好。再请一个带婴仔的小姐。也咧。嘿，搁请一个向会活泼漂亮的女家庭教师。嘿。慢请哦，出门哦，甲我赶皮包的议员爱着一个。议员是小姐是？当然的咯，我拢话专向的活泼青春貌美的迄个女性，我才要采用的。安尼我算袂用的。怎样袂用的？袂用的，厝内哦全查某的无打紧啊，连出门也都查某甲你赶皮包，陪伴你哦，安尼我算袂用的。我甲你讲，咱查某人哦，大量就放较快咧。迄袂用的咯，别项无要紧啊，这项我要来用的靠大量咧。订购20万毋通丢，摕来，总管甲我摕来。你摕总管要创什么？我要烧蛋杀。烧，唔通，嘿，总管你也通烧。丢20万，第一滴奖拿丢做着有钱人。20万块来丢来去行银行，遐戆也袂晓来去西洋房。笑，20万的总管唔通烧，20万唔通滚烧，唔通烧。唔啦，20万哦拢你用，不如烧蛋杀。嘿，唔通，哎，迄钱你赚，大卖啊你，也无20万你若要用吼，拢互你用啦。会笑啊吼，这20万互你啦，你要用什么？我要来去买一台皮亚诺。买皮亚诺？你若要买皮亚诺，我甲你讲，你着买意大利做牛栏肉皮亚诺。我会晓的咯，常在嘛要买迄最新型的。嘿，也毋过万请咧哦，咱这间草厝吼，囥一台皮亚诺嘛无合。免烦恼，迄我会晓设计。我来去叫做目师傅来翻咱这间客厅。皮亚诺甲菜单的客厅的中央。绿色的卡垫，spring 的梳啊，桃红色的倒裙，皮亚诺顶的花杆，达利亚、cosmos、卡内尚、九里布、巴拉、阿玛丽丽斯。要无你是讲英语，还是讲国语，还是讲台语？是真是洋花啦。洋花哦。也互我安尼坐在钢琴的面头前，手大皮亚诺，安尼哪弹哪唱，啦啦啦啦啦啦。要无你是唱歌要互啥人听？当然是要招听到我美文时代男同学，要来做晚会啦。也有男同学的都对。当然咯，专工要请嘛是要请男同学。也毋知向的女同学的也无。我想女同学最好免请，因为因会甲我竞争。竞争什么？因看到男同学拜倒我的一流分下，会怨倒我。怨倒你？安尼不要紧，无关系。你若是讲安尼吼，旅客才拢互我招待。我一定用着我的手段，甲卖倒拜倒我的骹边。好，无遐个旅客拢互你包办。好，人家再规矩拢互你去捌。好，先讲咧哦，无得靠互男绅士会叫我甲伊跳舞哦。跳舞无关系，
而且哦，因一定会破我哦。不要紧，不要紧吼。不要紧，也敢会招我甲伊起诉哦。不要，迄袂用的咯，起诉迄也用的，迄袂用的。一摆摆啊，啦，毋是定定的，较有用的。哦，你是我的所有物，别人连一支枕头啊都袂用甲我磕着。好，你若毋哦，迄群女同学拢害我。行你就行你，怎样哪有关系？你若是讲安尼，摕来20万，钱拢我家己用。要不你要去倒位？我来去西装店做两束西衫来甲穿，穿好水。钱嘞，咱有20万啊咧！哼，厝内哦连200块都无，哪有20万嘞？要不你是咧找什么咧？找个安尼青光眼咧？系啊，我迄30张的奖券吼，赶紧去甲我找看咧。哪有去咧？哎呦，他做你带你睇，那等下来找看咧啦。嘛无，有啦，你甲我找啦。伫迄门窗卡、画箱啊内面，迄电动盒啊内面，金门包包着有啦，甲我找看咧啦。有啦，迄个有你。要无啊？你手摕毋是奖券，无啥物。对，摕你手的。好佳哉，20万险我飞去。丢20万，20万块拿着花水的简当。乌头啊，车坐着真轻松。出门路必须甲我看卡棒。